我们明珠怎可高攀将军，成为将军的夫婿？顾大人错了，清月律法，罪臣之子，该当沦为坠夫。魏将军，小人顾明珠来嫁你了。你不说这顾老头爱子如命吗？那我哪知道他是个亡命之徒啊。说魏大将久旱逢甘霖，对我家公子霸王硬上弓，这不胡扯吧？只要能和将军朝朝暮暮、长长久久，顾明珠什么都愿意，你又何必介怀呢？有种，为什么让我失去？别说，我失去。顾公子可让本将军好等。顾公子自己挑起来的火，那就由你自己来灭吧。本座倒是觉得他有虚心。那个顾明珠他绝非善良，义军主帅应该没有傻到看不出来吧。我本以为你是我这京城中唯一可以触碰的塞外风雪。我可以做你的刀，做你的棋子，我只需要你别不要我。你告诉明堂我十恶不赦，我本以为你是来救我的。